努比亚 Z40S Pro 一颗带着经典人文镜头的影像手机。那开头先问一下大家，你们对等效35毫米的主摄和一般手机上的主摄它们的区别有了解吗？如果有了解打1啊，不太了解的打2，它们之间的区别可大着呢。我会在主摄的部分跟大家聊一聊啊，注意看下方的进度条。之前我们就聊过35毫米焦段在摄影界算是约定俗成的人文摄影焦段了，因为太多的经典照片都是出自这个焦段。而且相机厂商还有镜头厂商，他们都会推出35毫米焦段的顶级牛头。可是手机的主摄呢，却一直停留在23、24焦段。终于有一个厂商他看不下去了，他决心要把35毫米光学焦段带到手机上了。那么这个厂家呢，就是努比亚。今天我要聊的这台 Z40S Pro 就是努比亚推出的第2台35毫米焦段主摄的手机了。那今天呢，就来看看这台手机在影像上的表现怎么样。那既然它主打影像，那我也会用它去拍摄一些摄影作品。拍得不好啊，抛砖引玉，主要是希望你也能参与到摄影中来。前面的照片呢，就是这台手机所拍的。还是那句话啊，希望您可以参与到摄影中来。那欢迎收看 ZPH， 记得点赞加关注支持我们，因为这样对我们的帮助非常大。那下面呢，我们就来看看这台 Z40S Pro 在影像方面、在光学方面的表现怎么样。先整体介绍一下 Z40 Pro 的后摄配置啊，主摄、超广角，还有一颗潜望式的长焦镜头。在拍摄界面中有4个焦段切换按钮，除了主摄、超广角、长焦以外，还有一个 1.4 倍的焦段啊。这个焦段呢是用主摄的数码变焦来拍摄的，等效50毫米。还有呢，它的长焦虽然说相当于自己的 3.5 倍，但是相当于其他手机主摄的5倍。用手滑动变焦的时候，界面上显示的是等效焦段啊。有相机使用经验的朋友肯定会很亲切。我觉得这点能反映出努比亚相机软件的开发人员还是挺专业的。还有就是人文街拍选项。这个选项和相机选项最大的不同呢，就是成片色彩的不同。人文街拍默认的滤镜是参考富士色彩进行调校的，而且人文街拍中的滤镜种类也和相机选项中的不同。那现在看到的对比呢，就是默认相机的色彩和人文街拍中我随便挑了几个滤镜的色彩进行对比啊。那总之呢，这台手机给你准备的滤镜是非常多的啊，默认相机里边一套，人文街拍里边一套，反正够你挑够你用的。这还没完。既然它主打影像，那这台手机在机身上还给你准备了一个相机启动的快捷键，在熄屏状态下滑动它就能进入人文街拍的界面啊。当然了，这个按键还可以自定义功能，只不过默认状态下是进入人文街拍界面。那接下来呢，我们就开始聊这台手机的成像素质了。那手机上这么多颗镜头，我们先从主摄开始聊起。硬件参数方面，我知道的还不全，因为我拿到这台手机的时候呢，它还没有发布。但是不管它什么参数啊，也改变不了我后面的测试结果了。我们直接看结果就行。这里很重要的一点是，它是等效35毫米的主摄。那35毫米的主摄和其他手机的主摄在成像上有什么区别呢？来看样片啊，左边是努比亚 Z40S Pro 拍的，右边是其他手机拍的。那具体型号呢不方便说，但它是超大底的主摄，焦段是23毫米，都是站在相同的位置拍摄的啊。可以看到35毫米突出主体的能力很强。那其他的手机呢，就会拍下来更多的四周景物，这样主体呢就没那么突出了。估计有人说，那其他手机要离近点拍不就行了吗？这就是人文摄影焦段的魅力了。你在扫街的时候拍人，总不能离人太近了吧？反正我是不好意思的啊。这张对比图呢，就能很说明问题。
那这个时候我估计有人会说啊，那手机不是也能数码变焦吗？那手指拖动一下不也就能35焦段拍了吗？不行啊，还是有区别的。注意这几组照片的背景虚化啊，35毫米焦段的光学虚化能力很强，是远超超大底23毫米主摄的。虽然数码变焦是可以改变透视的，但是不能改变景深。数码变焦以后呢，依然是主摄的景深，背景虚化是不会变的，而且数码变焦之后还会损失画质。那下面呢，咱们就看主摄的成像素质了。色彩就不说了啊，毕竟这台手机有很多模拟胶片的滤镜，而且色彩都是能调的嘛。更何况什么色彩也改变不了它的光学素质，咱们直接看结果就行。中心画质不错啊，锐化也不是很重，边角画质呢稍微有一点点下降，但是考虑到它的光圈很大啊，1.6的光圈，那它的边角画质把控的就还不错。还有一点呢，我们 ZPH 测试照片的要求是很严格的。你看左边就是主摄的照片，右边就是放大的比例，你们可以看到放的是非常大啊。再换一张样片，这组的光线和环境跟刚才那一组差距是很大的。那中心画质依旧不错啊，另一边的边角画质也是有点下降的，但是下降的还是不明显。主摄还有高清模式6400万像素，和普通模式比呢，解析力的提升不大啊，但是锐化是少了很多。下面说超广角镜头参数呢，我知道的还不全啊，毕竟我拿到的时候还没有开发布会。有3点呢可以着重说一下啊，一个是它有高清模式5000万像素，还有呢它支持微距，最后一个呢是它的等效焦段14毫米，比较广。那现在看到的是主摄跟超广角的视角差距啊，可以看到视角差距是非常大的。其实手机有了超广角镜头以后呢，我就希望主摄的焦段能来到35，那毕竟要拍广的话还有超广角呢嘛。光学素质方面，中心画质挺好，锐化的也不多啊。边角画质相对于中心来说是有下降的，但是相对于14毫米的超广角来说还好啊。再看一张样片，中心画质依旧不错啊，边角画质还是稍微有一些下降的。超广角也是有高清模式的5000万像素，你跟普通模式比呢，在解析力方面确实有提升。在厂家的宣传中呢，这颗超广角也是主摄之一，而且它是微距超广角2合1的主摄。在相机家族里找到微距拍摄模式，会发现这台手机的近摄能力确实不错啊。虽然说这台手机上手的时间很短，但既然厂家都这么宣传了，我怎么能不拍2张呢？确实拍了很多微距照片啊，我觉得这台手机的微距能力还是很不错的。下面说长焦镜头，这台手机呢有一个潜望式长焦镜头，相当于自己主摄的3.5倍。在拍摄界面中呢，除了长焦以外，还有一个1.4倍的选项。那它就是用主摄的数码变焦来拍的啊，等效50毫米。那现在呢，就是1.4倍跟主摄的对比。在解析力方面呢，虽然说没有提升，但重要的是没有下降啊，因为它是数码变焦嘛。那么也就是说，这颗1.4倍的焦段还是很堪用的。现在是长焦跟主摄的对比啊，虽然说这颗长焦的像素是800万，但它毕竟是一颗实打实的光学长焦镜头嘛。那么在解析力方面，在拍摄远方的时候，跟主摄比，解析力的优势还是非常大的。人像模式有2个焦段可以选择，一个是主摄的35焦段，还有一个就是1.4倍的50焦段啊，它们都是用主摄拍的。35的主摄在拍摄人像时的优势是很大的，这点我们之前的节目提到过。其他的手机拍摄人像啊，默认的都是用中焦来拍摄人像，因为主摄它是广角镜头嘛，近距离拍摄人像的表现不是很好。这颗35焦段的主摄就能很好的完成人像拍摄任务。而且还没完啊，它毕竟是主摄嘛，它能很好的完成在暗光下拍摄人像的任务。那其他手机的中焦镜头就不行了，就算是在夜里的逆光场景，人像的表现也是很好的。那既然聊到了夜景拍摄了，那咱们就看看这台手机的夜景表现。那这台手机上手的时间非常短，所以就没法去祖传神树等场景考验它的夜景能力了。但是这台手机的夜拍能力还是不错的。比如这个场景，两边都有光线，那我挑中间最暗的地方拍。那你们从视频中也能看到，中间是非常暗的啊。那它能拍出什么样的照片呢？效果还不错吧？叶子的纹路很清晰，暗部也有细节，这还只是自动夜景拍的，不是夜景模式。再看一张，依然还是选择光线照不到的地方啊，叶片的缝隙中就是亮的地方，又暗又逆光，那它能拍出什么样的效果呢？我觉得还是不错的啊，颜色还原的很准，细节也很清晰，都是自动夜景拍的，还没用夜景模式。哦，对了，这台手机是不能关闭自动夜景的，拍的时候要端稳。还有一点要表扬，这台手机的长焦镜头也能独立拍摄夜景照片，而且效果还不错。现在很多手机的中长焦镜头在夜拍的时候都不工作，都是用主摄数码变焦来代替，那拍出来的照片呢，颗粒感很重，
而这台手机的长焦不但能直接拍摄夜景，而且就算对着没有灯光的暗处拍，一样也有不错的效果。下面这些对比样片呢，就是主摄超广角的自动夜景和夜景模式的对比。总体来说，自动夜景的成像就已经很好了，很有夜景的氛围啊，而且暗部的细节也算丰富。那如果你想看到更多的细节呢，那就用夜景模式拍。虽然说曝光时间会变长，需要端得更稳，但是暗处的细节也会爆炸式的增长。录像这块我们用的就是默认设置，也是多数人拿起来就用的模式啊。现在是主摄白天走路的防抖表现，色彩不错，清晰度也不错，但是防抖呢还可以进一步提升。相同场景超广角的防抖好了很多啊，色彩和清晰度都很不错。长焦镜头的防抖呢就得靠您的铁手了，我的帕金森是没救了，清晰度和色彩还都是很不错的。现在是主摄默认模式在夜晚的表现，清晰度呢比白天下降了一些。超广角的表现防抖还是依然不错的，但是清晰度和细节呢比白天还是下降了。夜间录像呢还有一个夜景录像功能，现在看到的就是默认录像模式跟夜景录像的区别，细节展现的区别很大啊。不过这个夜景录像功能呢，最好在不需要移动的时候使用。这台手机的硬件配置的亮点是最新的骁龙8 Plus 处理器，5000毫安时的电池，120瓦的超级快充，这3项配置啊挺旗舰的。外观我很喜欢，直板屏幕，在如今曲面屏的时代呢，很有个性。直角边框造型方正硬朗，摸起来看起来的做工都很不错。喜欢直板手机、方正手机的朋友应该会很喜欢这台手机的外观。但至于游戏性能、发热、跑分啊，这些都不是我们节目的重点，我们是聊影像的节目。那下面呢，我们就来总结一下这台手机在影像方面的表现。自从手机有了超广角镜头以后，我就总想着主摄的视角该窄点了。原来光是因为那时候手机没有超广角镜头，总要照顾拍摄合影啊、风光等广角题材。那之后呢，努比亚终于带来了等效35毫米的主摄手机。那今天 Z40S Pro 的发布，说明了努比亚想把这个优点坚持下去。35毫米的主摄和其他手机主摄的区别前面已经展示了，那我觉得很好啊，我也很喜欢。这台手机的超广角很广，还有这个价位为数不多的光学潜望长焦镜头，人像的表现很好，夜景的表现我也很满意。内置的滤镜很丰富，相机家族中的拍摄程序也很多，比如说长曝光的星空、星轨、光绘、凌波、微步、艺术相机等。但是这次由于上手的时间有限啊，没能一一展示。不过从各个方面的表现上来看，我认为努比亚 Z40S Pro 算是一台很专注影像表现，而且性能又优秀的手机。OK， 到结尾了，那希望上面内容对您在选择方面能有所帮助，也希望您能喜欢我们啊！记得点赞加关注支持我们，我们下期节目再见，拜拜。